好，接下来第十个单字叫 online，online 是线哦。好，那 on 是上线的意思，所以就是网络上哦。on the internet 这个字很可爱哈、哦、，on the internet online。那我们其实这个单字已经不是生字了，我们现在就是在这个 online 的 world 里头，我们在这个线上，我们是在线上嘛哈、哦、，online 网络上的，它也可以当副词哦，在网络上的。好，那我们看例句呢，Have you ever shopped online？你有没有曾经呢 online 在线上的方式呢 shop？购物呢？第二个 Tom often stay up that 这三个字，请你画起来。Stay up, stay 是留，然后呢，up 是人挺挺的，都没有躺下来睡觉，叫 stay up。然后你挺着很晚很晚哦，叫做 stay up that doing something。各位留意这个片语后面一定是加 VNG，熬夜做某件事叫 stay up late do something doing something。所以 Tom often stays up late。Playing online game，他总是呢晚上啊熬夜呢在玩这个线上游戏。那跟 online 有关的一些 term 呢，你可以常常用，像网络购物、网络银行怎么说？好，online shopping，还有 online banking，banking 是银行，online dating，现在很多时下年轻人也喜欢在 online dating 啊，线上的方式交友。那线上字典、线上图书馆、线上书店怎么可以说呢？你可以说 online dictionary 字典，online library。Online bookstore，现在的线上书店，最后是网络游戏 online game，这个相信同学都会。接下来第十一个单字叫 observe，这个字叫观察，它是个感官动词，跟眼睛看到 see or pay attention to 是注意，这两个动词片语是一样的意思哦。Observe, see something, pay attention to something，好，注意观察。例句。Tay laid under a tree and observed the clouds in the sky。好，我们的这个 Tay 这位先生，他做了两个动作，这两个动作老师都用红色笔画起来。动词一 lay，and 动词二 observe。好，这个 lay 呢是过去式，就躺下来。所以呢，Tay laid under a tree，我们的 Tay 呢躺在树下啊，and observe 他观察了什么呢？The cloud in the sky，天空中。漂亮的云朵，那留意这个 lay 哦，老师补充一下这个躺下来这个动词，躺下来这个动词呢，各位可以看到现在标记的地方，我现在用黄色的荧光笔帮你画起来哦。这个 lie 这个字，你看哦，不管是当躺或当说谎，其实他们原本的动词 lie 是一样的，所以你要怎么办呢？想一些方法记哦。躺，我们每个人躺在床上的那个位置姿势都不同，所以你可以看留意哦，我们的动词三态也不一样哦，lie。Lay, lean, and lying，好，动词三态，每个人的躺姿不同，所以这个字它的四个形式也不一样。那说谎呢？不管怎么说都不对嘛，所以它是个固定用法，lie, lied, and lying，啊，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记。好，那我们看 observe 这个字的补充啊，observe 这个字可以当观察，注意到 the child was observing，诶，这个孩子正在观察哦，正在观察什么？How the caterpillar turned into a butterfly？好，这个小孩呢正在观察 how 如何 the caterpillar 是毛毛虫哦，如何 turn into 是第一次月考的片语，叫转变为。可以等于 transform，好，turn into a butterfly，如何转变为一个蝴蝶？还有呢，observant，好，这个 observant 这个 ant 结尾当做人或当做形容词，然后这边当形容词使用，就是善于观察的什么什么的，好，ant 也可以用当做形容词的意思啊，那也可以当做人的意思。observant 这个字是善于观察的。那 I hope Daniel can be observant。Enough，我真希望他能够有点观察力哦。什么样的观察力呢？够有观察力哦。Daniel can be observant enough，能够足够的有个观察力。To notice that，去发现到呢？I am wearing the scarf，我正在穿着那个 scarf 围巾。这个围巾呢是 he bought for me，是呢 he bought for me，他买给我的围巾。希望他是有观察力的人，叫 observant。好，这是我们 observe 这个单词的教学。好，那 observation 还有这个字的名词叫观察。那我们看例句哦，Based on my observation，哎，根据我这个人的观察，the girl was hiding something。哎，这个女孩子好像在 hide，在躲藏一些事情哦。还有观察台、天文台，我们就叫 observatory，观察站、天台、天文台。